前些天看了一部电影《传奇的诞生》，讲的是球王贝利逆风翻盘的故事。贝利全名叫埃德森·阿兰特斯·多纳西门托，贝利是富家子嘲笑他而取的外号。当他从平民苦小子变成一代球王后，贝利就成了尊称，在中国的电子竞技界也有一个独一无二的称呼 ，Star， 意思是电子竞技第一人，专指李晓峰。他这个江湖地位到底是怎么得到的？想夺得世界冠军要筹备几年？拿最年轻的奥运冠军伏明霞来说，1987年进湖北省跳水队，1992年夺世界冠军，这种速度足以傲视群雄，但在电子竞技界，这时间还能缩短。电子竞技第一人 Sky 的河南小伙李晓峰说，他从一无所有到登顶仅用一年，电竞世界冠军很容易拿吗？当然不是。第一道坎，职业训练。李晓峰虽然从小玩游戏，但并非科班出身，而电竞是电子游戏比赛达到竞技层面的体育项目，但选手们常被误解为沉迷游戏，不务正业。一开始国内连专业的培训机构都没有，李晓峰没有放弃。2004年当北京某网吧老板称能让他当职业选手时，他决定赌一把，台上一分钟，台下十分钟。职业意味着专业，专业意味着近乎残酷的训练过程，练好技能并不代表能称雄。游戏世界有第二道坎，竞争者，其他奥运项目是练了数年的顶尖选手较量，而电竞却不同。在游戏里，李晓峰玩人族可以说是最棒选手，人送外号魔兽人皇，他也成为卫冕 WCG 魔兽争霸项目的世界第一人，玩家赞他一人撑起一片天。站上巅峰的李晓峰又面临人生第三道坎，更新换代。近些年国内电竞发展堪称光速，大学开设电竞专业，频频举办国际赛事，中国电竞界武林高手众多，新崛起的 RNG 战队战绩可喜，游戏迭代也快。李晓峰擅长的 WCG 2013年以后停办，李晓峰选择了转型创业，宣传电竞文化。我是什么，这不取决于世界怎么看待我们，而是取决于我们怎么看待世界。换言之，我们怎么看待世界，世界也就怎么看待我们。电子游戏也是如此。